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怪客。今天我们来开的就是数码宝贝宇宙应用怪兽的芯片，也是9星芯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颗星的 UGL 芯片，这是大概其数。先剪开，主要是试看它的音效和灯光。那感觉是还不错啊，因为是金边哦，金边就是特别。 何况这个好像是在他的网站抽奖才会得到的，这是我自己买的啦，我和别人买的。金边，帅哦，9星超，第一种。那通常音效上面呢也不会太特别啊，因为它 没有记录太多音效哎，你可以不相信可以看一下，我觉得啦，开关在哪？大概其数11250，就是差不多是这样。对，他在处理9星音效上面，没有什么特别的音效，它就是这样罢了。我还以为会有特别音效，没有特别音效。好了，视频也到这里了。喜欢我视频的话可以给我一个赞。那想要第一个时间可以追踪到最新的视频的话，可以开启铃铛和追踪我。